泉州木雕，以木为纸，以刀代笔，中国工匠用一双巧手让小小木头身价百倍。这其中的门道还得从泉州木雕说起。泉州木雕是福建民间工艺的代表，小到木偶小像，大到家具建筑，都可以用木头雕刻而成。泉州木雕起源于唐代，到明清时期技术逐渐纯熟。安海龙山寺里至今仍保留着一尊明朝的佳作千手观音，这尊木雕观音共有1008只手，分别拿着书卷、钟鼓、珠宝等各种法器，手势也各不相同，千手千眼，寓意遍观世间，庇护众生。木雕的制作流程并不复杂，但却极考验匠人的技巧与耐心。先用笔在木头上画出形状，再用不同刀具将多余部分剔除，重复多次，不断细化，最后用砂纸打磨光滑。最困难也是最难得之处是要依照木头本来的纹路设计造型，需要综合运用镂空雕刻、浮雕、浅雕等多类技法，这样的木雕才能既美观自然又大方实用。如今的 3D 建模技术使得工艺品的制作成本大大降低，但却少了那种精心雕琢的工匠精神。让我们回归初心，跟随泉州木雕感受这来自自然的美吧。